罗毅，罗毅，不是你看到的那个样子的，我只是为了吸引你的注意。我爱你，可是你也太忽略我了吧，我根本不知道我在你心目中的位置。一天到晚你一句话也没有，我根本不知道你到底爱不爱我。你觉得我会同意娶你算什么？你觉得我愿意陪你吃饭逛街看电影又算什么？可是你从来没有说过你爱我呀。